大家好，我现在坐全世界最小的小火车。这里是高明的迎香生态园。大家好，我现在进来的迎香生态园。这里现在没有雨，看看周围。我等一下再拍一拍周围的风景。这里是花田小火车，听说是现在广东的网红打卡地。我现在坐一坐，看一看，看看是有多网红的。现在听导游说是10块钱的门票的，坐这个小火车，我进去看看，坐一下。虽然今天的天气不是很好，依然很多人排队。现在这里扫码买票，这个看看，成年人20，儿童10块。等一等，扫码买票进去坐那个小火车，体验一下。欢迎前往欢乐岛。现在这个可能是世界上最小的火车了。亲爱的游客朋友们，为了让您充分体验游玩的乐趣，欢迎前往欢乐岛游玩。摩天轮、自控飞机、火虫车，世界上最小的火车项目更适合。拍一拍现在这个小火车迷人的状态。全世界最小的小火车。现在我就体现这个世界上最小的小火车，看看是怎么样的。让人家先坐上，我才坐。让人家先坐上。我现在已经坐上了这个小火车，先体现一下，看看是怎么网红的。全世界最小的小火车，广东现在最红的打卡点，最网红的打卡点。前面那2个就是开小火车的车长，英文叫 Captain。开始，走啊走，小火车开车喽，看看周围的景色。现在走过一个新型的，这叫什么隧道？透明的隧道，那个视角很好，那个视角，看看前面。可以。那个体现很好，现在的心情很好。虽然今天的天气不是很好，但是可以体现这个小火车，挺好的。这个迎香生态园我来过很多次了，这个小火车我第一次坐。看看我后面的很多人都照相打卡，看看我后面都是照相在打卡。现在看看前面就这样。你们2个干嘛跑过来坐？下面。全世界最小的小火车，看看这个小路轨是这样的，上面是水塘，千万不要把东西掉下去哦。
真棒。这个小火车应该是去年才建的。这个迎香生态园我经过了好几次了，之前没有的，去年我都有来过，没有的。看看现在不断升值，把这里设置得很漂亮。这里有个休闲台，哇，很好。越做越漂亮。虽然现在还是阴天，没有太阳，可能拍出来的效果不是很好。全世界最小的小火车，也可能是全世界最慢的小火车了。这里一个走廊，有人在这里休息。穿过这里很多叫热气球吧，这个是人工做的，是假的热气球，不是真的。那个视角都挺好的，这个视角可以。那个过年的气氛还在，那个元宵节那个牌还在。继续往前走。这里下面是什么来的？有这么多红萝卜，还有生态农庄吧。这里很多小猪，看看是什么来的？拉近一点，看不到。很多那个大的红萝卜。那边很多小猪啊！哦，开心牧场看到了，开心牧场。这个是真的荷兰雨流吗？是不是？花园小道，真舒服，太美丽了这里。它从中间穿过去。这是溜溜乐园，溜溜乐园。很多小朋友在这里玩耍。再来看看这个开心牧场吧，很多牛在上面。刚才闻到一股那个牛的味道。这里有几只羊，这个是什么羊来着？羊驼。这里玻璃花黄，等进去看看，下次才进去看看。玻璃花黄啊！这里穿过去，又是从刚才那个走廊走过去，那个小朋友很开心的。继续穿回这个花丛，设置得太美了，这里真的很休闲的。
期有机会再来。这里来多了也不厌的，就是喜欢这种地方。再看远去，一头假的黄牛。看看我后面也是花丛。再看看前面，我前面。转过来，到处是花丛，很美丽。后面两个小姐姐也在拍照。到了，终点差不多到了。这次全世界最小的小火车体验的不错。我这么大都是第一期坐这么小的小火车。下车就再拍一拍下面的景色。这个视频可能坐小火车应该是一段视频吧。今年榴莲，这个大榴。好。坐小火车这个视频就分享到这里。再拍一拍这个小火车，看看是啥样的。来坐小火车这个步道。这样拍一拍这个小火车。谢谢观看。请点赞加分享，更多精彩内容请关注。